署总统蔡英文营造气势，不只是出席造势大会跟支持者面对面而已，如今更拼了，宣布要在2020第一个上班日破天荒站路口跟上班族打招呼道早安，将声量化为选票。总统蔡英文要跟民众第一线接触呢，即将选在小巨蛋这边，要来站路口陪立委候选人吴怡农一起拉台选情。而附近的维安部署呢也即将升级，附近这些高楼大厦会选择制高点来净空，也会安排相关人员来部署。只是小巨蛋位在敦化北路跟南京东路路口，上班时段人多车多，因此维安规格也升级。平常小英出席活动，旁边贴身特勤人员顶多1、2、3、4、5、6位左右，但如果换到小巨蛋，因为站在路边危险程度升高不少，因此特勤单位也建议小英必须全程穿着防弹背心，周边将强化机动维安人员，动员120名警力，力保元首安全，滴水不漏。另外，像是小巨蛋对面这四栋高楼、金融大厦、百货、饭店跟商办制高点也会安排狙击手，高楼层也将净空进行人员管制，也传出可能安排小英站在有防弹的车辆上跟吴怡农一起摆票。这不是总统第一次走到外面，走到户外，总统也去过许多市场，也在非常大的凯道上面讲过话，所以我相信这个都不会是问题。我也相信我们的维安人员有一定的职业，一定的专业。选前最后冲刺，小英就要跟选民再靠近一点点，站路口备票，一展亲民作风。新闻台记者庄耀轩台北报道。